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白丁啊。看到那个标题的图片嘛，都应该知道我对这支笔非常满意。那 我也上那个 B 站和那个 YouTube 看过，好像很少那个就很少人去做这个品牌。然后我之前买一支4，然后那个就是说买了回来以后就是非常的怎么讲惊喜啊，因为好久没有一支笔能让自己本身就一支钢笔能让自己这么惊喜。那笔的话，其实我已经拆过，但是这个我还没有那个。你们看到就是还没有上墨，那等会就那个，我就一步步讲。那第一件事，我们先把那个包装给讲一下。那包装是这样子，那我由于我那个拍摄角度问题嘛，而且我拍摄空间很小，没办法说在这个镜头再拉远，就往上再拉远一点。那你们将就的看一下。首先，它是一个木盒的包装嘛，因为我是日本那边直接运过来的，就是只有木盒包装，外面呢就没有其他包装了。这个的话，反而摸上去，整个木盒摸上去吧，就是有点粉粉的那样子一个感觉。另外这一边应该是一个湿印，这样子印上去了，不像是那个画。应该我觉得画它或者写应该不会这么的怎么讲整齐。整个木盒的包装，它就基本上你们能看到非常的轻，就是你看。就很轻，它不是那种很重那种盒子，所以说有一点小小廉价感。而且我个人不是很喜欢这种包装，虽然说木的这个材料，我个人是挺 OK 的，比塑料就是木盒塑料，我喜欢塑料，我喜欢木多一点，就或者纸这类的。那盒子就基本上几种木板，然后进行拼装，反正还 OK。那里面这里就很粗糙了，这边呢，就这边反而有点刺，那相对来讲就是，怎么讲，就是它这个这边就没有怎么加工了，就没有打磨过。那里面呢都是放在这个一包，因为这个不是我开封的，那我回来的时候就帮我就开封了，帮我就是把这个东西给放好了。那里面就这样子一个底部的红寸，那这个我就不知道是哪一个部分放来的，还有送一个这个，墨囊以后，那反正挺，我觉得包装什么做的真的是比现在那个不少品牌做的还是良心很多。那里面这里呢，它是一个看到就是 especially for you，就这样子一个叫塑料袋嘛，然后塑料袋以后拿进来，里面呢不同的保卡，那或者是说。反正各种卡片吧，这些的什么保证书这类的，那基本上这些还有送一个这样子的笔套。那这个笔套，反正我个人是有本身有一个笔套，所以我就没怎么用。那它就这样子有个定，然后你打开，然后就这样子，那基本上就是这样子几张卡。那我就大概这样子正反翻一下，那你们想看的就可以暂停的这样子看一下，这样子，反正。我觉得就是说，他做的还是挺精致的，整体感觉来讲，而且价格来讲，性价比也是属于相当高。好，那我们再下来了，看到那个这支笔，那我们先对比一下那个尺寸。那这支是我日用的，基本上你看这支笔其实体型是相当大的。那我再拿一下一个146，那这支笔本身是那个我买的是那个印象胶，那生漆的我等以后看有没有机会我再去搞一支，因为它有出一支金箔的那一支的话，我也挺感兴趣，但是，做视频的原因的话，而且我日用笔本身也很就是说。定就是怎么讲呢？就是已经是定好是哪几支了。那再买一支新笔，通常会考虑说，它做视频拿来做视频，或者是说值不值得收起来。那如果不值得，我现在通常是不会买。那这个的话，比你们看到非常大。那149那支已经被我出了，那就现在我没怎么用，因为那支偏向完笔比较多。那我日用的比它现在比我这支还要再大只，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得比较清楚啊？现在阳光比较大，那这一支就是那一支我的百利金的那个M800，那能看到还是体型相对大一点。那这两支我们先放回去，然后再继续讲。那这支是这样子，它是一个印象胶版本，没有生漆。那
因为我一直是想知道，就是说它印象胶嘛，跟它这种就树脂，我觉得这两个来对比是比较好的。那摸起来有什么手感上的差别？那首先，我觉得要手非常嫩的人，那你像我手其实整也不是特别多，摸起来差别其实不是特别大。如果你说我闭着眼摸，我肯定摸不出来，这个很直接说。那这支笔的话，本身你可这个它有一个笔夹在这里嘛，那你可以选这个笔夹，但是它加钱，所以你也可以选择不加。另外这个笔夹的话是这样子，没什么用，那你们看到它一样是可以滚的，但是你看这支的话，我这支19的话就是你看它就还是会卡，就是啊，不是这个甩的有点大，就是你看就是我轻一点甩它还是能，因为这个笔夹长度比较大，而且接触面比较大，然后这个的话接触面太短了，然后你看它我轻轻再甩几下的时候，你看非常顺，那所以说它的笔夹基本上装饰作用，我觉得就是它这个笔嘛本身的一个外观非常好看。你我买回来应该是1600到1800人民币左右吧，反正就是港币也差不多这个价格。那如果你买那个写乐的笔王或白金的出云，价格白金可能不用翻倍，但写乐绝对是翻倍，所以我才说他这支笔做的非常良心，因为也是印象胶嘛。但摸起来反正没有说现在传闻说那么夸张，就是说啊，我这印象胶手感多温润，我暂时没感觉到出来摸起来的话，但是它这个笔的手感，但是主要是它这个笔的一种叫雪茄型吧，之前有观众帮我矫正过，雪茄型的手感真的是非常好。另外还有一个地方就是值得去讲的，万宝龙146你能看到它这个弧度吗？它是这里细，然后有点粗，这里是最粗的。然后这里最细，这里比较细，这里第二细，这里最粗，它这一支就没有这个问题。你能看到它真的是这样顺顺的慢慢给渐变就缩小过去，像146你看也没有做到，因为这个应该是模具的问题，有可能是。好，那大概就是笔的一个外观大概这样子。然后首先从材料大小来讲，它这支性价比非常非常的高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个人认为他这样子装个装饰，比起现在做笔夹来讲，就怎么讲呢，更能眼前一亮。好，那在下来的时候大小我们看过，那这支笔还有一个地方很特别，你看到它是有弹性的，看一下，看到吗？就里面你们不，里面它是有一个弹簧在那边的。我试一下哪个手机，我在哪一个啊？我是两台手机，你们看一下能不能看到？因为我现在两只手都在这了，没有我看一下能不能给你们都在好好，好像可应该可以了吧？可能不是很清楚，但是里面它是有个弹簧在那边的。这个反而也不是很重要，但是你感觉这支笔，因为那个写乐的印象胶，我印象中好像是没有这个。我印象中好像是没有这个什么，就弹簧，还是说我记错了，我不知道。但这个的话，你看拿，然后就这样子一弹拿出来，手感真的非常好。另外，它这个笔握大小嘛，就是我日用的大小的话，能看到差不多粗细。我日用的粗细差不多是这个大小，但是它是基本上差不多。好，那一个再下来。然后再下来它这个笔尖，那你们看看是什么 Jewel 的一个笔尖，但是我现在淘宝还有那个我只能在那个 Ricardo 呢，还是 Ricardo 还是什么，就是乐天那个找到，就是它的一个配件，就买它的这个配件。笔尖的话也是可以去选的，你要一个钢尖还有金尖。那钢尖的话是这样子，我这个是 2-tone 就是双色，它可以全金或者全那个银的。然后呢我买尖的话是这样子，我买的是一个 F 尖，因为我个人不怎么用，怎么讲 EF 的话已经有不少了，而且我很少说要爬格子，那基本上随便写签名比较多，那就是这次我就没有买 EF， 我就随便找一支 F 了，最稳当嘛。因为它这支笔为什么我另外一个特别喜欢，就是我的西莫奇口径能统一，它是欧标口径的。你百乐、写乐还有白金的话，它是三个口径嘛。那这个的话，我本身用别的，我主要用的就是欧比为主嘛。那突然拿一支欧比的，而且日本品牌的，那这一点就我就相当喜欢了。然后再下来的话，这里它这个西莫奇，
有一个点我很喜欢的，它这个有点像这个，你看，就 Caraco 还有那个，你们能看到，百丽金，就是这种，就是说可替换笔尖结构，我个人是非常喜欢这种结构的。那它刚好就这个，有什么我直接替换就可以了。但现在我摸起来印象较真的没有想象中的怎么讲那么的，怎么说吹捧的这么厉害，就是没有感觉到这个。好。吸墨器的话，应该是跟那个德国的 Online 那个是同款的。我照这样看，笔舌的话，你可以去选那个硬橡胶，或者选这种普通塑料的。我就选了一个普通塑料的，因为我觉得应该差别不是很大。因为现在硬橡胶更多的更像，它是像一种什么情怀，我觉得是，它不属于那种就是说我性能更好一个材料，因为。硬橡胶上网查，他说一直就不太能碰水，但树脂的话就没有这个问题了。然后笔尖的话大概就这样子，能看到就好像是说三文堂的以前是用 Smith 的一个 Smith，就是那个笔尖嘛，现在好像都换成那个 Jewel 了。有没有人知道他这两家笔尖是不是同厂的？麻烦告诉我一下。反正就这个笔尖我还真的没有试过，那所以刚好这次就赶紧试一下。那我先去拿一下那个墨水。好，我回来了啊，刚好就是人第一次真的这么开心，为什么？欧标口径的日本笔，刚好我又找印象，想找一支这个印象胶的，刚好就找到了。这样子我就不用那么多吸墨器口径了，反正就个人真的觉得这支笔价格等等都非常的良心，而且刚好很对我口，我刚好就是想要一支这样的笔，然后他就给我来一支啊，真的。好，吸墨器这个。那吸墨器用这种吸墨器或者用活塞，我个人没有特别大的一个要求，因为那个活塞对我个人来说的话，我觉得只有百丽金的是真的叫好，其他的就差不多吧。就是因为百丽金的那个什么啊，不好意思又弄到，百丽金的那个活塞真的是特别给力，特别顺，而且特别耐用。其他笔的话，我觉得这一点它真的比不了。另外，这就是一个手感的话，其实不会有特别大差别，就要么就特别滑嘛，要么就，哇，这今天的纸用的不是很多。好，那个上完墨了，我们就赶紧书写一下吧，手又弄到了，非常的不开心。那还是一样分成那个两个来一起写。好，书写完了以后，你们能看到就是基本上差不多。它这个笔尖的话是硬，偏硬的笔尖。另外那个书写起来吧，沙沙的，没有阻尼感，那也是刚好就是硬化跟有阻尼感的中间，写感偏向于现代的一个中。应该原那中性笔偏向中性笔那样子一个写感，就它的写感来讲就非常现代。那你们能看到笔尖上面没有什么刀锋，基本上没有什么刀锋打磨的偏圆的一个打磨。写英文反正都，我觉得钢笔写英文都没问题，主要看能不能写中文。那写起来的话，粗细我觉得应该是反正就是欧标零，我这是0.5的一个 Waterman 的一个笔芯。那这个的话会偏粗一点。那如果真的要爬格子的话，真的有兴趣的，还在买 EF，但是我暂时没有看到哪里有卖它的一个配件。香港我不知道哪里有，我平常都淘宝买比较多，然后结果就没有找到。但整支笔来讲，书写感受以它这个价格，而且我这个是钢尖的，不是金尖，书写感受反正我觉得挺不错的。因钢尖的素质来讲的话，富丽文嘛，百丽金嘛，还有那个史密特嘛，这几个笔尖，我个人是用的比较习惯的。那其他的钢尖真的用过了，也到现在也没有特别怎么明显的一个或者深刻的印象。那整支笔来讲啊，非常的满意，真的好久没有做过一支笔能让自己本身那么心动，而且这么开心。因为这支笔我4、5天前其实就到了，一直冷着没有上墨。那今天书写完以后，反正书写感觉没有它别的一个设定，比如说欧标口径，然后印象胶，没有它别的设定那么来的完美。对，好，那这支笔反正就真的挺开心啊。那个谢谢大家观看了，再见，拜拜。